果露臉单法呀，火力还是不好控制啊。啊，对了，二位的转正下来了，祝贺啊！哎呀，谢谢老舅，谢，感谢，这个啊，这是我。哎呀，终于啊！老俊，这不对啊，这个品种和种族上怎么是物品啊？啊，这可能是好菜。如果二位变身失败，回到物品，使用期满35年以后，可以按办公资产折旧的，上报天庭啊，还可以抵扣成本。不，咱之前可不是这么说的啊！年轻人，咱们眼光呀放长远一点哈，不要在意一时的身份。你看人哪吒练功变的，属于蔬菜生鲜类，在东北早市1块钱能买3斤，不也成神了吗？还有孙大圣石头里蹦出来的，不也成佛了吗？可我们就想成人，行不行？我们这要求过分吗？我就问你啊。I'm sorry，二位，最近天庭啊，他收支很不平衡，财政上遇到一点困难。二位放心，等熬过这阵子呀，我一定给二位争取人的待遇。OK？ 你明知道对我们是不公平。哎，不好意思，王母娘娘呀和她的闺蜜等着我给她上养生课呢。哎，我先告辞了。老俊，二位消气儿，我劝二位啊，就别急了。我以前是国家重点文物保护对象，现在成了人以后，倒成临时工了，不如不当人了。来一个。好不容易修成人了，没想到这身份还只能是物品，你说咱俩有啥用啊？你说你这么大一个，怎么放进去的呢？我来的比你早，我小时候就来了。哎，猴哥，来不及了，兄弟！现在立刻变成棍棒形态，我要借你打个人。咋了，哥？蟠桃园又没叫你啊，先放我下来。说出来你不信，竟然有人盗用我的商标。你还注册了商标？我不光自己注册了，我也给你注册了。什么金箍棒、如意金箍棒、定海神针，商业化运作了。我自己注册的更多，骚猴子、臭猴子、弼马温、毛脸雷公嘴的和尚我都注册了。商业化也不用这么骂自己吧？你懂什么？这几千年，天庭一直在匠心，我每年就靠出售我自己的 IP 能挣点功德呀。没想到竟然有人盗用我的 IP， 而且我已经发现了，他们就在狮驼岭。狮驼岭，那不是如来他老舅我大鹏哥的产业吗？现在早就产业升级了，现在叫狮驼岭佳货城，比什么凡间的那个莆田强多了，是3届 A 货之源。哎，家丑不可外扬，你们2个帮我找到了幕后黑手，我请你们2个吃蟠桃。蟠桃味儿的奶茶，出马。这横批，装都不装了。丁爬去哪儿了？迟到了，跟他主人一个样。哦，那我们等他吗？等什么？一会儿超市关门呢。哎，这棒棒糖做的跟我一模一样啊，都卖脱销了。哎，干什么？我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什么都往嘴里放。你这什么？唐僧肉啊？让我浅尝一下。大豆蛋白成分短香精啊，素的，点生味儿都没有。神仙不下班，保温一整天，卖温飞了。弼马温这个商标，猴哥你不注册了吗？哎，
不买你別扒了，沒看見嗎？弼馬牌保溫杯，哪有人註冊？閻王咱認識，死亡筆記我也聽過。閻王筆記什麼東西？哪吒3頭6 USB 數據線。二郎神 VR 眼鏡，看啥子都是3折的。走過路過不要錯過，都帥宮同款微波爐，還有老君代言的佛塵，大家來看一看。老君的東西也敢作假？老君的那根兒也是從這兒買的，這樣下去不是辦法，咱們2個分頭行動，一定要找到，到底是誰盜用我們的 IP。走。不是你走這邊，我走這邊。你去這邊，我好。本季度金箍棒系列周边同比上涨250%，但由于季节的原因，悟空同环虎皮裙销量略有下滑。沒事，我微信加個融，搞個秋冬限定款。好的，老闆。我勒個假貨城也太假了，連老闆都是假貨，假貨開店賣假貨，終究還是來了。自我介紹一下，我叫金箍棒，又名天河鎮底神針，鬥戰勝佛孫悟空的戰鬥夥伴。說的都是我的詞兒啊，我才是金箍棒，乃天庭正品擎天使。誰沒有啊？200年前就搞了一塊，我不像你。居然被天庭賣命罷了。還有這個，此乃大聖親贈信物，我也有。我直播間都賣過這個。現在哪個是你的？妖孽，你欺人太甚，為何假冒我？人們總是喜歡帶着預設的小問題。有沒有一種可能，你才是那個假的？你說什麼？